小宝，去，跟爷爷来劲啊！哎呦，又打起来了！哦呦，一下就把你摁倒了。小胡子人家在家跟小橘子练出来的，不会把小宝也当小橘子了吧？对，有可能呀，长得毛色有点像。哎呦去！小宝跟小胡子打就处于劣势。肯定啊，他比他小一个多月。你要叫什么也不来帮你宝宝打，你瞅你们这两口子，哎呦，你就搞这泰然处事。小胡子，那小宝宝都掉缝里了，你还没完没了的。哎呦，你先救出来啊、哦！来来，宝宝出来，嗯。小胡子来帮忙，哎，你揪他尾巴啊、哦！来，宝宝，快出来，你自己都出不来了是不？接着来，你他也天天去找人家去，小猫都爱玩，呼灯脑袋行。你，哎呀呀，他俩还能玩到一起，那个好看有点大了。来，去找胡歌玩，冲去。小胡子还打饿了，打渴了，去喝水去了。哎呦，你是真的撒手不管了啊！要是凭借你的实力，你帮助小宝宝很容易的。我去，这小宝你连你妈都扑啊！你打嗨了呀，你看你妈制服你很容易，也不狠劲咬你。你去看看偶像。我想你又在这门子守着，你守门员呐，你不喜欢凑热闹呢？和哎呦和小宝宝在一起多好，自己在这门子一忍，你当门神呢？肉乎乎的，好看，好看，来，上咱们这啊，好看，来 PK 一下，你选一个对手，看是小胡子还是小宝宝？哎呀，好看比小胡大一点。大不到一个月，你还是小胡子先欠欠的发起进攻。好看随便打得过他，你别看他是田园猫。好看不容易打过他，好看腿短，他俩待会儿肯定有一个得掉地下的。好看胖一些，底盘能沉点儿。但小胡子腿长，我估计好看得先跑。我向你终于过来看演出了，在一边观战。好看先跑了，哼！我看那个胖乎乎的，那个小胡子估计他的体型就是瘦型的吧，他能胖起来我不知道。小宝呢？小宝在那面呢，在偶像后面呢。哎呦，我都看不着。宝宝，